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金曲音响的频道。想要一个随时都能带着走的剧院吗？想要一个被优美旋律环绕的空间吗？那就不要错过接下来的影片哦。今日小编介绍的是由 Sony 推出的携带式家庭剧院 HT-AX7。虽然这组音响已经推出了一段时间，但是小编认为它的实用性以及性价比都很值得推荐给大家。主体外围采用 Sony 这几年常用的浅灰色编织布，面板使用深灰色去做搭配，后环绕也是全部包覆了编织布材质，给人一种简单低调的感觉。它的体积如同现在各位看到的，并不是很占空间，包含上面的后环绕，整体体积只有30×12×13公分。重量方面也与一般的手提音响差不多，2公斤的重量，像小编这样轻松都可以拿取。电池续航力方面也很不错。在充饱电的情况下，可以使用大约30个小时。即便没电，使用10分钟快速充电，也可以达到1个半小时的使用时长。而它的后环绕部分则采用的是无线充电，与之前的影片介绍的 LS1 相同，只要轻轻放上去，它就会开始自动充电。与 Sony 的其他家庭剧院相同，透过 App 就可以去切换它的模式，例如说夜间模式、语音增强模式，或者是环绕音场，都可以透过手机 App 去做切换。后环绕以及重低音的部分也可以单独调整强弱，去符合使用者的需求。在观看具备立体声的影片或者是音乐时，它会转换成3维的环绕音效，将3个音响放在自身周围，透过360度的环绕技术，它会在自身周围创造出多个幻影喇叭，增强沉浸感，打造出令人身临其境的音效。当你只是想与家人聊天，或者是独自一人看书时，不想太过单调，只想要有一个背景音乐当作陪衬，你只需要关闭环绕音场，将3个喇叭放在房间四周，就可以让整个房间响起优质的声音。总体来说，它主打的就是一个方便携带，不占空间。如果你是想要与一般的家庭剧院相比，它的震撼感还是差距太远。但是如果你只是想要趴在床上滑手机追剧时，或者是在外露营需要打造气氛，AX7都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想了解更多，欢迎到我们的门市询问，或者是现场试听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记得帮小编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